应邀专程来我国参加一二三自由日的越南参议院议长陈文玲、外交委员会主席阮维才等六位代表，今天下午1点半接待台北，他们受到胡春昌博士的欢迎。陈文玲议长在平常举行记者会，强调了中越两国成为坚强反共的兄弟之邦，应该彼此密切合作。陈文玲分析了目前越共嚣张发动攻势的原因，他认为是为了扰乱今年89届越南大选的政治作用。他认为自由国家的反共意识还有待加强。来我国参加自由日的韩国反共义士石浩等四位代表，跟应邀来我国访问的经济访问团一行11人，今天下午4点半接待台北。他们除了参加自由日活动以外，并且要参观我国的经济建设。沙乌地阿拉伯王国的朝觐部部长吉贝蒂是第一位应邀来我国参加自由日的中东友邦贵宾，他今天晚上6点接来台北，他将在我国访问1个星期，除了参加自由日音乐会、自由日大会等活动之外，并且要拜会有关首长，参观经济建设以及做观光访问活动。为了使自由日扩大战斗晚会做到尽善尽美，世盟荣誉主席古正刚今天下午检查了大会场地跟节目的排演。台北市中华体育活动中心已经由本公司的美术组人员布置得焕然一新，今年参加节目表演的有4000多人，今天都参加了排练，节目的内容也是由本公司设计的。在自由日晚会的当天晚上，将由本公司主播、3家国内的电视台联播。